是脚筋，这是牛筋。原来我不是在剥人，我在剥牛。真的很硬。跟你讲，它本来就属牛的。啊，属牛哇！原来是真的，不是阎罗王，他是牛魔王。好，你现在大概形容一下，就是说处理前中后的感觉。现在处理完之后，地心已经变得比较轻的这样子，整个松了，肩膀的感觉都不见了。对对对，有没有神奇？很神奇，这是我体验过最好的调理了。你就是非常的深层，甚至就只差到灵魂深处。对，灵魂深处的问题找出来。